温柔与陷阱，暴力与凶残，零距离走进犯罪现场，听上文说大案。2010年10月18日，济南发生了一起震惊全市的钻石爆炸案。随着爆炸案硝烟散去，与此案有关的一段婚外情却引起了人们沉重的思考。凶手是一名落魄的千万富翁，当他目睹自己亲手养肥的情人翻脸不认人时，他怒火中烧，并且亲手设计了一个钻石炸弹送上门去。结果阴差阳错地炸死了情人的母亲。而针对此案，有人觉得这男的花心败家，破产之后扶不起来，但向情人求援遇阻之后，竟然寻机炸死情人，罪不可赦。也有人说这女的堪称是最牛小三了，一方面嫌男的花心不愿意嫁给他，但同时又抓住男人花心的把柄，让他把财产几十万上百万的一次次的补偿给自己。最后他成为了千万富翁，男的则成了穷光蛋。这孰是孰非，请大家听完故事再发表高见。文小玉，山东省青岛市李沧区人，1968年出生。1990年，文小玉嫁给了一个在青岛小饭店做服务生的山东东营籍男子。1999年，她的丈夫回到老家开了一家餐饮店。同年10月，文小玉追随丈夫到东营市发展。因为有过相关的工作经验，文小玉到东营市之后，就经人介绍来到一家名为美丽人生的影楼应聘化妆师。该影楼的老板宋清远第一眼就对长相漂亮能说会道的她有了好感，便当场录用了她。宋清远东营市人，比文小玉大4岁，经营影楼10年，早已挣下了100万家产。文小玉刚上班不久，就表现出了不凡的工作能力。10月初的一天，一对新人来到影楼拍婚纱照，但是他们拿着样本相册是东挑西拣，犹豫不决，担心价格过高，又担心技术不好。老板宋清源知道这是遇上了挑剔的主儿，便渐渐的没了耐心。可这时文小玉走了过去，笑容可掬的对客人说要不这样吧，你们先拍摄几张看看效果，如果行呢，咱们就继续，不行的话我们也不收钱。那对新人一听这行便答应试一下。结果拍摄开头就很顺利，最后对方满意的交钱，拍了全套。事后宋清远问文小玉，万一人家试一下又不在这里拍，那你不是白费功夫了？文小玉却笑着说这叫心理战，欲擒故纵，再说了，只要你有诚心，就一定可以打动客户的。宋清远听了对他很是佩服。不过由于文小玉是自己的下属，而且已经结婚了，宋清远只能将爱慕之心埋在心底不敢对他有非分之想。别看宋清远身家100万但是他的感情生活却不是很如意。他跟妻子没有共同语言两人经常为一些小事吵得不可开交的。2001年10月，在一场激烈的争吵之后，宋清远跟妻子离了婚。不久，他又在别人的介绍下认识了在银行做客服的朱小华，两人在3个月之后闪婚了。可是由于婚前缺乏了解，宋清远跟第二任妻子过得也不幸福，特别是性格上的差异让他们经常的发生冷战，这让宋清远非常苦闷。而这时善解人意的文小玉便经常开导他，这使宋清远对他更加爱慕。2002年4月，文小玉丈夫的餐饮店倒闭了，生活的窘迫导致两人争吵也是越来越频繁。2003年6月，两人协议离婚，孩子由男方抚养。文小玉离婚之后，宋清远就没了顾虑了，开始对她大献殷勤无论做什么都带她一起，还花重金买名牌的衣服和化妆品送给她。而文小玉在经历了一场失败的婚姻之后明显的感受到男人的事业对婚姻的重要性，不仅对事业有成的宋清远也多了几分好感，两人的关系也是越来越暧昧。
就这样的，在宋清远的培养下，文小玉渐渐的成为了影楼的业务骨干。在他的协助下呀，宋清远在东营又开了2家连锁店，很快的便跻身于千万富翁之列啊！渐渐的，宋清远发现，无论是在感情上还是在事业上，自己都离不开文小玉了。2004年的年初，利用一次出差的机会啊，宋清远和文小玉突破了男女关系的界限。宋清远发现文小玉不仅工作上是把好手，而且善解风情，因此对她更加迷恋，还主动的提出要送她一辆轿车。可是文小玉拒绝了，但她接着又感慨我自己在东营过好日子呢，父母在青岛老家却连一套好点的住房都没有。宋清远听了直夸文小玉孝顺。1个月后呢，他花了50万元在青岛买了一套96平方米的住房，送给了文小玉的父母。可谁知文小玉执意不要宋清远的馈赠，而是提出让他以一个优惠价把房子卖给他。就这样，2004年9月，文小玉花5万元从宋清远手里买下了那套住房。此后2人的关系也是越来越亲密并且常常不顾及别人的指指点点，公然的牵手出入各种场合。到了2005年4月，一次激情过后，文小玉抱着宋清远撒娇道：别人都在议论说我是你的小三儿，哎呀，我实在受不了了，要不这样，你借我点钱吧，我想去济南开一家影楼，到时候你去济南和我约会也方便，也不怕别人议论了。虽然在省城开一家影楼需要投资近100万但是为了讨情人开心宋清远还是答应了。经过多番考察，确定宋清远花了80多万元买下了济南的一家名为梦上海的婚纱影楼。这80多万元名义上是借给文小玉的，但是宋清远并没有要求他写借条，他想送给自己心爱的女人也无妨。在办理营业执照时，文小玉坚持要把名字换成自己的，宋清远没有多犹豫，他就答应了。随后2人又在济南租了房子。就这样，宋清远一有空就过去陪文小玉，2人是越发的如胶似漆起来。到了2005年10月，为了达到天天和文小玉在一起的目的，宋清远不惜再投巨资，又在济南开办了一家名为雨后彩虹的婚纱影楼。此后他就将工作重心转移到济南。可是由于选址失误，新开的影楼生意惨淡，这2个月内就亏损了30多万元。同时东营的影楼也因为疏于管理，生意是一天不如一天。可恰恰相反的是，文小玉经营的梦上海影楼生意却日渐红火起来。2006年4月，宋清远的一个上海的朋友也想开影楼，可是因为没有这方面经验就提与宋清远合作。听朋友说上海市场大，宋清远动了心。2006年6月，他拿出最后的家底儿，投资212万元，其中有借债180万。就这样他与朋友合股在上海开了一家影楼。此后因为经常要在上海、山东2地奔波忙不过来，于是宋清远就让文小玉帮其管理济南的雨后彩虹影楼。文小玉也下了一番功夫，搞了一些整改措施，该影楼的效益就有了明显的好转。在这种情况下，宋清远干脆放心的把雨后彩虹交给了文小玉，自己则将大部分的精力投入到上海的影楼经营中。2006年9月，文小玉从出差回来了，宋清远的手机上发现他在上海有了一个新的情人他十分气愤找到宋清远大闹了一场，并且以分手威胁了。宋清远当然舍不得漂亮能干的文小玉了，他一边好言安抚一边发誓心里只有他一个人。可文小玉心中仍然有气，最后提出让宋清远把雨后彩虹婚纱影楼 30% 的股份转到他名下，这样方便我管理，也是惩罚你对我的不忠，看你以后还敢不敢乱偷腥。文小玉的要求是有理有据，宋清远怕他离开自己只好答应了。到此时，他在文小玉身上的投资已经达到数百万之巨。宋清远的一个铁哥们几次提醒他说：老兄我说以后万一有个什么闪失，你可要鸡飞蛋打呀。宋清远呢却不以为然，他那么爱我，不可能变心的。可是宋清远一方面很在乎文小玉，可是另一方面却又花心成性频频的在外边沾花野草的。除了上海的情人，他在济南和东营也和几个女人牵扯不清。
这令文小玉十分恼火啊！她是原本想等着宋清远离婚之后嫁给他的，可是后来的对他渐渐的死了心。2006年10月，宋清远从上海回到济南，可是呢，一不小心文小玉发现他衬身上的红唇印，气得和他大吵起来。没有办法，宋清远为了安抚情人把上海的影楼1/3的股份转到他的名下了。接上回说，宋清远为了安抚情人把上海的影楼1/3的股份转到他的名下了。可是的，文小玉拿到股份之后，心里仍然没有原谅他。到了2006年12月下旬，他没有跟宋清远打招呼呢，就直接去了上海影楼视察。结果刚好撞到宋清远和一个女人勾肩搭背愤怒之下，他扇了宋清远一个耳光，并且再次提出分手。宋清远急了，连声道歉，又拍着胸脯保证：我和别的女人只是逢场作戏而已只有对你才是真心的。你看我不是把生意都交给你了吗？可文小玉却并不领情，仍然对宋清远的出轨愤恨不已。为此他回到济南之后就不再打理雨后彩虹的影楼了。而宋清远他整日流连花丛，更是无心经营，结果雨后彩虹的生意每况愈下。2007年的6月一个月就亏损了15万元。无奈宋清远只好把上海影楼和东营影楼的股份低价出售了，把资金转入雨后彩虹。可这并未让影楼的生意有所起色。而与宋清远不同的是打工出身的文小玉对事业十分珍惜，每天都一心扑在梦上海的生意上那是把影楼经营的十分的红火。再加上宋清远转给他的股份他也渐渐的有了千万身家了。这时的文小玉，他是越来越看不起日渐落魄的宋清远了。在朋友的介绍下，他还开始结交一些成功人士。到了2008年3月，文小玉经人介绍认识了一位大学教授。宋清远得知之后妒火攻心，质问他为什么和别人约会。文小玉理直气壮地说你是已婚身份，可我是单身我找个男人吃饭喝茶是很正常的呀。宋清远认为文小玉是责怪自己迟迟不离婚的，他自觉理亏，便拉着他的手说我错了，我马上离婚来娶你还不行吗？可文小玉甩开他的手，哼了一声走了。与此同时，宋清远和妻子朱小华的关系也恶化到了极点，因为他到处沾花惹草再加上生意不顺，夫妻俩是吵嘴打架，变成了家常便饭。而此时为了挽留住文小玉，宋清远干脆的于2008年6月底跟朱小华离了婚，孩子归朱小华抚养。离婚后，宋清远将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文小玉的身上，对她说：你看吧，我说到做到，为你离婚了吧现在咱们先联手把两家影楼的生意做红火，再举办一个盛大的婚礼，你看怎么样？文小玉听后却不置可否。梦上海影楼里有一个跟文小玉关系比较密切的女员工，见她不断的接受宋清远的馈赠，却没有跟他结婚的打算，便好心的劝他说既然你不打算跟他结婚，就不要接受他的东西，不然以后会惹麻烦的。可文小玉却冷笑了一声说：他占有了我这么多年，我拿他一点股份有何不可呀？再说了，是他一再的沾花惹草，对不起我的。他用情不专，我才不会嫁给他呢。2008年的年底，雨后彩虹影楼的效益越来越差，接连的亏损了100多万。宋清远一狠心把他给转让了，他决定回到东营养海参希望有朝一日东山再起。可是没有启动资金的他张口向文小玉借80万，可文小玉竟然一口拒绝了。宋清远生气地说：你有今天全靠我，现在我有困难了，你忍心袖手旁观吗？可文小玉面无表情地回答：你确实帮过我，可是你落到今天的这个地步，完全是你自己一手造成的，我帮不了你，你好自为之吧。没想到昔日温柔的情人竟然翻脸无情，宋清远气得简直要吐血，但是他毫无办法，他只好向朋友借了50万元救急。2010年1月，没有海参养殖经验的宋清远不仅没有赚到钱，反而把50万元借款全贴了进去，他彻底的成为了一文不值的富翁，正负的负。这时宋清远再次想到了情人文小玉，他希望文小玉能够良心发现，帮他一把。
5月初，宋清远来到济南找到文小玉，提出要么和他结婚，要么让他归还自己80多万元的影楼投资和青岛的房产。面对落魄潦倒的宋清远，文小玉没有一丝的同情，有的只是鄙夷和厌恶。他甩给宋清远5万元钱，影楼的投资是你自愿的，青岛的房子是你5万元卖给我的，我不欠你，现在我给你5万元，你就不要再来找我了。眼看昔日情人变得如此无情，宋清远发怒了，他拍着桌子冲着文小玉吼道：你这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今天你要是不还钱，我就不走了。说完，他一屁股坐在沙发上。可文小玉毫不畏惧啊，他当着宋清远的面拨打了110报警电话。最终呢，因为文小玉从未给他写过借条，宋清远自知是拿不出他欠钱的证据，只得含恨离开了。回想起自己和文小玉交往的细节，宋清远偏执地认为文小玉走的每一步都是事先谋划好的，他一步步地蚕食掉自己的千万资产，然后把自己一脚给蹬开。如今他被养肥了，自己却成了穷光蛋，这个女人太狠，太有心计了。想到这里，宋清远恨的是牙根痒痒啊，他决定狠狠地报复他一下。回到东营后，宋清远窝在家里好几天，很快一个残忍的报复计划在他脑海中酝酿成熟了。2010年5月21日，宋清远再次来到济南，他找到文小玉，装出潇洒的样子说：我想通了，以前的事都过去了，但是我们毕竟曾经有过感情嘛，就算是分手了也还是朋友，是不是？我要去外面打工想请你帮个小忙。说着，他拿出一个圆柱形的铁桶，他告诉文小玉，这是一个做钻石生意的朋友托我保管的走私钻石，价值数10万美元呢。我呀要出远门了，也不知道哪天能回来，请你帮我保管一下。见宋清远不再找自己的麻烦，文小玉松了口气说：举手之劳，你放心吧。当天晚上，影楼打烊之后，他就将钻石带回家，并且用鞋盒给装好，放到床底下，以防被盗。而让文小玉做梦也没想到的是，这个所谓的钻石铁桶其实是宋清远将火药装进枪手杀虫喷雾罐内做成的土制炸弹。在火药外边，宋清远用地图、胶带等物缠裹好，并且设置了只要打开瓶罐就会引爆的装置。宋清远觉得文小玉肯定会偷偷打开看的，那样他就可以把这个冷血的情人给送上西天。可谁知道那段时间正值影楼旺季，文小玉每天这忙得不可开交，很快的就把钻石的事情给忘了。就这样，一颗危险万分的炸弹就在文小玉家里静静的躺了很多天。2010年10月20日，文小玉的母亲从青岛过来看她，并且帮她料理家务。10月18日早上吃完早饭之后，文小玉去影楼上班了，可她的母亲则开始清扫房间。很快的，她就发现床下鞋盒里边的铁桶。当她好奇的打开看时，悲剧发生了。很快的，济南市历下区公安分局就接到报警，并且组织消防部门去扑灭火灾，然后进行了现场勘查。调查中发现，火灾系爆炸引起，而中心炸点位于卧室的床边，室内全部物品被烧毁。文小玉母亲的尸体位于卫生间，左手被炸飞。据分析，她受伤后爬进了卫生间，却因为严重的外伤、烧伤和烟熏等各种原因致死。通过现场散落的杀虫剂的罐体残片、拉绳、壁纸刀和地上黑火药的残留物等，民警初步认定这是一起有预谋的爆炸杀人案。文小玉匆匆赶回来后，抱着母亲放声大哭。一开始她并没有想到这事儿会和宋清远有关。后来当文小玉想起宋清远曾经在这里既放了一个装有钻石的铁桶，再加上现场的爆炸罐体碎片，警方这才开始把调查的目标锁定了宋清远。10月20日凌晨1点多，警方依法对宋清远进行了传唤。后来，警方又在宋清远东营家中和汽车后备箱里都发现了火药的成分，
再加上爆炸现场的各种物证，宋清远不得不交代了全部犯罪事实。得知家里的爆炸物竟然是昔日情人宋清远所为，而且这个炸弹已经放在家里半年之久，文小玉吓得浑身直哆嗦呀。想到母亲因为自己而惨死，他心里更是说不出的悔恨和愧疚。但是呢，一切都晚了。案件水落石出之后，知情者一方面谴责没有人性的宋清远，另一方面也对文小玉鄙夷有加，这让文小玉如芒刺背，羞愧难当。所以呢，宋清远被抓之后，他也匆忙地转让了生意红火的影楼，最终是远走他乡了。被捕之后，宋清远虽然悔恨不已啊，但是对文小玉仍然是恨之入骨。他反反复复地说，我是那么的爱她，给她买房，又花大钱帮她偷偷做生意，还为她离了婚。可是她呢，我变成穷光蛋之后，她一脚把我给踢开。这个女人心计太深，太冷酷无情了。我找她做情人，真是瞎了眼。不管瞎没瞎眼啊，这事儿吧，怎么说呢？一个巴掌拍不响。对，就这样吧。点击关注，转发留言。本期节目到此结束，咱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